哎，别搞了，都弄了一整天了，我连洗澡的劲儿都没了。那好吧，等一会儿我就上来了。你干什么？你别叫，不然就在你喉咙开个洞。好啊，开动啊，还不快点！混蛋，狗一扫。这位天生反骨爱勾一扫的白毛叫做大禹。起初的他不过只是红星社团旗下一名不入流的小混混，却因某方面能力出众被黑道大嫂意外看上，得到对方提拔成了现在老大的心腹。但此人能力不大，野心却不小。自认大丈夫的他不愿久居人下，早早便有了谋反之心。晚上来到餐厅吃着夜宵，大禹正在幻想着自己的上位之路，恰好撞见东兴肥师正在与人进行交易。看着大量现金，他立马动起了歪心思。等到肥师交易完成，拿钱准备离开，他便悄然跟在身后，想要伺机而动。不想肥师警觉性极强，一个转身便吓得大禹原形毕露，接着让手下逮住对方一通胖揍。哎呀，别打我小祖宗啊！哎呀！肥师知道大禹这种小白脸肯定是靠某个重要部位吃饭，所以招呼手下对着此处就是接连暴击，打得大禹那是冷汗直流。而就在这位反骨仔即将蛋碎人亡的时候，他的老大地中海及时现身。碍于此人手握众生平等器，嚣张如肥师也只好低头服软，眼睁睁看着大禹被带走。事后地中海怒斥大禹给他添麻烦，得罪东兴社这个硬茬，今后必定没啥好果子吃。不想地中海女友听后却是胳膊肘往外拐，居然帮着大禹说起了好话。什么呀？我见白毛的小祖宗被人打，当然包手了。他的小祖宗关你什么屁事？从大禹和女人偷偷摸摸的眼神来看，不知道他俩私底下到底给地中海戴了多少帽子。而为了不给老大添麻烦，同时也为了迅速上位，大禹一怒之下决心对肥师实施复仇。他持刀来到东兴社的地盘，趁着肥师清洗秀发的时候，直接一刀抹了对方脖子，接着趁热打铁，带着小弟扫了肥师所有场子。这么做的好处是大禹一战成名，打响了属于自己的名号；坏处则是得罪了两批他惹不起的大人物。首先是白道这边，大禹在光天化日之下杀人放火，坏了道上规矩，几名黑警将其带到厕所进行教育。要在厕所里打你啊？是不是你跟茅坑一样臭？黑警一边暴揍大禹，一边要求对方缴纳以前肥师双倍的保护费，否则就要大禹下半辈子在监狱度过。而等到大禹熬过1小时的毒打走出厕所，没想到又在停车场被另一帮人围住，等待他的又是一阵拳脚伺候。抬头一看，动手之人竟是东兴社的话事人丧彪。如今没了肥师，他便威胁大禹过来替他做事，不然就要对方去地下与肥师会面。一天下来，接连挨了2次群殴。倒霉的大禹简单治疗后，约出老大商量对策。可后者一听大禹同时得罪了黑白两道，他害怕自己也受牵连，只是丢给大禹一把喷子，要求对方自求多福。我今天可没见过你啊，你小心点吧。老大用意十分明显，陷入绝境的大禹没有其他选择，他接过手枪，开始密谋接下来的计划。好在大嫂小红不愿看着情人就此丧命，决心拿身体帮大禹一次。碍于女人有着沉鱼落雁的相貌，不到1周时间，小红便成功勾搭上了丧彪。某天晚上，他给大禹开了后门，让其溜进别墅。趁着丧彪洗澡的时候，大禹持枪杀入浴室，拿枕头充当消音器，送走了这位不可一世的东兴社老大。身为一个不入流的古惑仔，居然暗杀了一位江湖枭雄，大禹的名号逐渐引起了红星画事人宝哥注意。相比起贪生怕死的地中海，眼前之人显然更符合宝哥的心腹人选。大禹害怕自己的野心遭到暴露，一直在宝哥面前表现得唯唯诺诺，自称愿意当红星一辈子的狗，不会有以下犯上的想法。兵最多可以做到将，要再想上就得反。大禹是个聪明人，自然明白宝哥说的话是什么意思。与此同时，地中海这边已经发现女友和大禹的奸情，愤怒之余招来这位小弟兴师问罪。后者一听赶紧跪下道歉，祈求老大原谅他的放荡不羁。想着大禹怎么也跟了自己10多年，地中海心头一软，思考是否要放其一马。不曾想大禹这次前来早就做好准备，眼看着老大背过身去，他迅速掏出暗器干掉一名保镖，然后掏枪指着地中海。去勾一嫂，我就是喜欢勾一嫂，那你怎么样？老大！大禹按照宝哥的暗示干掉了地中海，从而取代对方成了红星社的高级干部。而这一上位离他心中的目标又接近了一大步。谁知这时一名叫做大黄的警官来到他的跟前，这家伙人如其名，最喜欢干些偷鸡摸狗的事。身为一名警员，他捉到匪徒的时候第一句竟然是这种话：告诉你，我要钱。大黄和大禹是自幼一起长大的孤儿，两人不是兄弟却胜似亲兄弟。虽然之后一人当了警员，一人入了黑帮，但他们之间的兄弟情依旧深厚。而大黄作为一名地地道道的黑警，却也是有着自己的原则，那就是不会触碰面粉。如今大禹成了高级别古惑仔，
为了搞钱，难免涉及到了面粉生意，两兄弟为此撕破脸皮，话不投机起了争执。大黄本来只是想要教训一下眼前这位小弟，没想到大禹却是起了杀心，掏枪直接干掉了有着10几年兄弟情的这位老大哥。比起我，你是好人，所以你要死。大黄死后，他的妻子阿丽顿时成了孤家寡人。这时大禹喜好人妻的爱好再次暴露出来，本来以前就对这位大嫂动过心，这次趁着对方伤心之余，更是要把握好机会。不知丈夫死因的阿丽没有拒绝大禹，但她同样也是一个有野心的女人。既然你大禹想要得到我这种沉鱼落雁的大美人，那就必须拿出对应的身份才行。大禹一听明白了女人的意思，他答应对方，不出1个月便会干掉宝哥，取代对方成为社团新的话事人，到时候阿丽就是黑道大嫂。这话一出，让阿丽十分满意，两人由此勾搭在了一起。谁知这个大嫂根本不是一般货色，原来她早就知道丈夫是被大禹杀害，所以在与对方谈话之前早就安插好了摄像头。事后女人将画面放给宝哥观看，到时候再说吧。与其跟着一位天生反骨的古惑仔，阿丽又为什么不选择有钱又有地位的宝哥呢？两人相视一笑，达成共识。数天后，大禹和往常一样出门逛街，结果途中被一路人偷袭。等到他回过神来，一把匕首早已狠狠刺进身体。这个靠着出卖老大勾搭一嫂上位的反骨仔，最终自食其果，栽在了女人手上。看着大禹咽下最后一口气，阿丽和宝哥通完电话，笑着离开。所谓一入江湖深似海，从此山河皆路人。出来混的终究只有一个下场，不是坐上警车进监狱，便是坐上灵车到地下。